家好。我妈妈说家里面有一些芒果马上要坏掉，做一个香港茶楼版的芒果布丁。我们家如果做芒果布丁的话呢，通常用的都是这种，但是呢，我先找到了一个网上的做法，所以呢，我就舍弃了它，改成一个秘密武器，就是它。怎么不见了？就是它。一个芒果雪糕，用来做芒果布丁应该会很香。然后现在先做起来，就是尽量多拿一点肉。我们通常都是会用一些比较熟透了的芒果，因为这样比较甜，而且吃不完这些芒果才会来做这个。然后我们现在的布丁就自己吃掉哦。完全不酸，纯甜。剩下的用来做果粒的，先把它切丁。好，反过来，然后再用一个勺把它扣进去碗里。我不喜欢吃太小的丁，所以都会尽量把它切得很大颗，像条口感。芒果切丁，还有这个芒果蓉之后呢，我们先来做让它凝固的。先拿一个碗，你需要一个鱼胶粉或者是鱼胶片也可以，因为我的量还挺多的，总共有四个芒果呢，就是按照你们自己的量来量。三勺好。然后呢，就是要糖，但因为我的芒果非常的甜，芒果雪糕也是甜的，所以我也不用太多糖，50克的糖就可以了。而且你最后还可以试味道，觉得不够还可以继续加。这样搅完之后呢，就把热水倒进去，把它们化开，最后加进去就可以了。然后等下来把所有东西加在一起。总共是400的奶，大概100的椰浆，冰淇淋也要200。雪糕，雪糕先把它室温化开。超搞笑，我先用两个品牌的雪糕，因为买的太少，没关系，是芒果雪糕就可以。然后你们可以试试看哪一个品牌的雪糕最喜欢。我现在用的是这个 Dryers Haagen Dazs。因为冰，所以得等它化一下。好了，然后全部把它们打烂。就打完了。其实这个就是一个 mango smoothie， 可以先尝一下味道，然后看看你的酸甜度够不够。然后如果酸甜度够的话呢，就直接把我刚刚的这个鱼胶粉加进去，然后再加上这个颗粒，完成就可以装在杯子里面。如果你觉得这个甜度没有那么的足的话呢，那你还在这个里面还可以再加点糖。这个倒进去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倒我们的鱼胶粉，整个倒进去，拌一拌。We add all the mango。好了，现在就好了。我们现在把它装进去一个容器里面就可以了。倒的非常失败，看它应该是好吃又好看的。好的，先冰一冰。手法。